年以上的妇女，就是像跟演那个唐僧的嫁的那个谁一样。对呀，我不开玩笑啊，我到了英国，第一个跟我聊吃饭要睡我的人，60岁、62岁、62岁、62好像62啊，说长得显年轻。第一个跟我聊正式的在叫牛津剑桥牛津俱乐部请吃饭要睡我的是谁？陈丽华的闺女。所以你想想，我这老么咔着头的50多快60的人都有人要睡我，而且那明码标价，那价段高了啊！说来钱不想说，能吓着你们。对呀，是明码标价的。所以你觉得呢？我这么样的老头子都有人要睡，对，而且那个价格根本不是你们想的，我就不聊了，省得你们到时候说我那个啥啊。陈丽华的闺女，中箭头那不是少爷，那是个傻叉儿。对，就是个傻叉，投行都那样，那就是个傻叉。中国的投行极其不专业，我跟大家讲过，国外投行的比例不一样的。比如说，我们就拿私募这家募投管退原来讲过，募集资金在海外是最少的啊，投资管理资金跟退出是最多的，也就是海外呢，你爱给钱不给钱，但是最终大部分的人都集中在研究这些基金募集到了怎么去投资和挣钱上。中国公募私募募投管退里募集的人是最多的，80%到90%都是到处骗钱的，而管理基金最后保证他来投资赚钱退出的人是最少的。就是中国的基金甭管公募私募，它的组成构架跟海外基金的组成构架人员就是不一样的。所以你说这个年轻又帅的小伙子为什么让他去？那很简单啦，因为好多有钱的都是中年以上的妇女啊。你以为呢？中年以上的妇女就是像跟演那个唐僧的嫁的那个谁一样。对呀，我不开玩笑啊，我到了英国，第一个跟我聊吃饭要睡我的人，60岁、62岁、62岁、62好像62啊，说长得显年轻。第一个跟我聊正式的在叫牛津剑桥牛津俱乐部请吃饭要睡我的是谁？陈丽华的闺女。所以你想想，我这老么咔着头的50多快60的人都有人要睡我，而且那明码标价，那价段高了啊！说来钱不想说，能吓着你们。对呀，是明码标价的。所以你觉得呢？我这么样的老头子都有人要睡，对，而且那个价格根本不是你们想的，我就不聊了，省得你们到时候说我那个啥啊。陈丽华的闺女。所以你们想想，你们那个中建投这种公司招这种又帅又棒做体育的小伙子是干嘛？自己去想，懂了吗？懂了吗？就是很多人都说什么什么内部关系，不是，就是又漂亮又帅又这个又那个的。然后呢，招来了以后干嘛？募集资金用的呀，看项目啊。你们知道有很多呀，对吧？有人说呢，宗馥莉同志啊，宗馥莉还行，年纪还在，还不用，那也都得是小帅哥，对吧？我身边有好多都是这样子的小帅哥，而且呢，定期换，快的话1个星期就换，慢的话1个月也得换，那都是定期换的。所以这种情况下，你以为呢？女同志也有需求量很大的，对吧？也有一下 N 多个的，晚上翻牌子的，女同志翻牌子的也有。就募集到钱了，募集不到钱干他妈什么投行啊？没有钱你干个屁呀！正常去投行看，哎呦，怎么都是帅哥靓妹啊？你慢慢就知道为什么都是帅哥靓妹了。帅哥跟谁做的，靓妹跟谁做的，自己去看。我干金融不是有料，我干金融多少年啊？我在建行负责整个投行部的，我怎么会不知道呢？让他睡你，你找得着他吗？他得专门找你，他有的是途径去找你，你找得着他吗？他闺女还不姓陈，叫什么我忘了，那个女孩，女的，60多岁。我每次不该讲这个，我每次我他妈一讲这个就拉不回来，然后本来想回答点问题，只要一讲点八卦的事儿，我老天，你们每次对八卦的事儿都可那个新鲜了，直接就把这事儿给推出去了。哎呀！快聊点事儿，不聊八卦了，聊聊正常的事儿。哎，
不过我多说一句，人家这个习惯可能是从他妈这就来的，他妈就睡小白脸吗？从他妈不是就遗传下来了吗？不是很正常吗？有啥可惊异的呀？哎呀，我操！对不起，说错，不，咱聊点正事儿行不行啊？巴拉圭会照有钱就行，不要我们资格，100万人民币，有钱就行。毛奇跟李佩霞这个事儿，你们要清楚一点。我就问问大家，你们要知道这个，不管是县委书记也好，乡党委书记也好，这个事儿如果不是李佩霞被抓了，因为要举报毛奇，或者说两个人因为什么事闹翻了，先把李佩霞抓走了，这个事儿能不能被捅出来？你们要清楚这个问题。也就是如果这两个人都很顺利，毛奇也不想抓李佩霞，李佩霞也不想告毛奇，他们俩保持这种咱们叫通奸或者暧昧或者什么乱七八糟的关系，有没有可能10年20年都没人知道？这是闹翻了，先把这个女的李佩霞抓了，抓完了以后这么长时间，李佩霞的爸爸看不见他女儿的踪迹，对吧？好了，你跟这个县委书记两个人是这种关系，暧昧关系，他爸爸拿着证据才去网上公开举报的。报完了以后，大家都知道了，上级派领导来调查，说县委书记主动交代问题，他交代个屁呀！没人举报，他能主动交代吗？这是中共体制内的，所以为什么这个事儿我说很正常？就是换句话说，在中共里面，这种男女互相之间乱交的关系极其广泛。别生气啊，有东北人别生气啊！你们去东北看看东北那些干部，比如说原来的这个沈阳市的市委副书记齐明，就是你看那些干部，哪一个女的不是长得挺漂亮，说话那样特来场面，上来就能喝酒的？哪一个不是睡遍了所有领导的？东北的女干部只要上去的，10个里面9个半全是睡遍了所有领导的，都是长得特别漂亮、特别干劲儿的。这种通奸在中共的内部北方是极为广泛的，但是大家呢，因为它是一个潜规则，就是大家都这么干，所以大家就谁也都不说，就仅此就罢了所以呢，你看到这个中共领导之间的通奸，只是这个事儿被推出来了，有啥惊异的呀？我不觉得有什么惊异的，很正常。不是农业厅，是老干部早死了，局长主要是这个县委书记长期是一个大领导的秘书这个县委书记是个大领导的秘书。对，国内艾滋病现在比较多，现在不公布来源了，2020年是最后的信息，不公布来源了，但是有很多 HIV 中国携带 HIV 去别的国家入境被禁止入境的因为做工签、检查身体等等。所以呢，咱们在国内的朋友小心点好吗？做什么东西保护好自己，一定要带什么自己去想，一定要带，不要为了一时爽出了大问题大家一定要记住了。创啥业啊，想死呢！现在你没有看到这次对于公报的解释，2万字发的东西怎么写的？叫做税收部分转移地方，扩大地方政府非税收的来源渠道和自主经营的权利。什么叫非税收啊？就是罚没呀！就这么点有用东西不看吗？什么叫扩大地方政府非税收的权利？明白啥意思吗？就是中共现在没有钱了，地方要这么穷，怎么办？给你们更多的钱，让你们去刮地皮，拼了命的刮，您还敢干企业呢？就是咋想的呀？会好好去读一下，拿我说你关键词去看一下，扩大中共地方政府的非税收收缴的权利和范围。非税收是啥呀？对呀，别干，千万别干，还要干！哎呀，你真的想死啊？你钱多了，你给我给你存着，我给你利息。哎呀，真是咋想的呀？国内红十字会现在是一个很逗的机构，就是全都在花钱，拼命的花钱，只要每年上级的拨款全花光，但是募集不到钱拼命的到处在撒币，就是花钱所有人的劳务费用工资各种乱七八糟的经营运营管理费用，反正花光，吃光喝光花光，但是募集不到钱，没有收入，干了事儿也不干，钱因为大部分都是用来体制内的消费掉了所以国内的红十字也是一个奇葩的一个产物，好吧那今天就这样，好吗
谢谢大家。英伟达当然能买了，闭眼买。我问问大家，你知不知道为什么马斯克的特斯拉今年上半年的利润不及预期啊？去看一下，2024年投100亿啊，那上半年大部分成本70、80亿建设基础设施了，连续3年每年都要投100亿，人工智能搞人工智能建大数据，那这100亿里面自己马斯克说的，里面最起码有一半是买什么？买英伟达的硬件产品的。你们不看新闻吗？就是英伟达未来会走多好，你们知道吗？马斯克都，这特斯拉都是这样了。对，美国科技太牛逼了，我觉得很快不出10年吧，就算中国政治不变化，什么都变化，就变成这个当年的大英帝国和就是农业文明和工业文明之间那种差距了，大英帝国跟八国联军的差距了。就人家的这些大数据库，这些硬件产品走这个角度，你们应该知道，最近中兴通讯14纳米的芯片不许生产了，应该有人知道吧？中兴通讯停产了14纳米芯片，中国现在获得的基础技术只能做28纳米。我已经讲过了，准确的说，完全中国人自己做的是90纳米，依据外面的一些条件做28纳米，这是最多的。但是中兴做了14纳米芯片，所以现在中兴被警告了。这次损失，中兴特别大的损失，中兴通讯，因为他在底下偷偷做14纳米的芯片，供给谁？你们能想到，就是你们喜欢的手机第一品牌。结果这件事被发现了，给予警告。不是中兴啊，新就是草字头里面一个新，中兴不是中兴通讯，不是中兴国际。结果被警告以后，中兴国际就只能停止了自己14纳米芯片的生产，而且还面临到一些可能的官司啊。所以中国现在，你们想想，这个国家自给自足只能造90纳米芯片，人家都是7纳米及以下，所以这个时候你就想想未来的东西怎么去干。给匈牙利撒币10亿的代价是什么？匈牙利被整个欧盟批判，现在欧盟对于匈牙利的罚款可能远超这个钱，就是这个傻逼匈牙利这个总理访问了俄罗斯，又访问中国。结果匈牙利现在成为一个欧盟的一个东西，匈牙利有可能，如果他不接受这次的罚款和批评，他有可能会被踢出欧盟。匈牙利啊，所以呢，你想想匈牙利的地位，踢出欧盟以后会多惨？不是北约，是欧盟。他这次是被欧盟开会集体投票批评了，投票要求他检查，而且要严重的罚款，罚款额度要再定啊。所以这次匈牙利还想跟中国搞好关系的结果，就是你可能被欧洲踢出去。你被踢出欧盟以后，那你就别玩了。日本的有些东西成本也很贵，日本打车，我的感觉打车啊，因为在北欧这是环保，咱不聊了。就是日本的打车的费用是除了伦敦以外，我觉得全世界第2贵的。俄罗斯我还知道，俄罗斯这次大家应该知道18%的利率了，一下很多人都懵了。俄罗斯已经进入一个完全疯狂的通胀阶段，所以他们说俄罗斯经济的崩就在一瞬间了。啊，18%的利率，你这真的，我也是觉得这个俄罗斯真可怕。国内信用卡，信用卡是唯一你借了钱必须要考虑沟通交流的，不能换电话的，因为信用卡叫金融诈骗，其他的欠款都是欠款民事责任，欠了不还最多是老赖。但是信用卡不一样，信用卡如果升级可以给你算作金融诈骗，刑事责任要犯罪的。贷款不算，只有信用卡诈骗是刑事责任。贷款还不了，各种各样的贷款还不了，公家的私家的各种贷款，借的钱还不了。今儿我借三大爷的钱，我借贷款公司的钱，我借银行的，比如说经营贷、装修贷，我还不了，都是民事责任。老赖，听明白了？